4个圈只需要在我们车窗边缘这个位置装上这个车窗隔音密封胶条，就能有效的解决我们跑高速时的风噪和车窗嗡嗡共振的异响。提醒一下各位4个圈车友，无论你开的是4个圈哪款车型，我们平常开车这个窗边缝隙里面传出那种呼呼的风噪声，平时我们跑高速时耳边嗡嗡作响，这些噪音就是从我们窗户这个缝隙里面传出来的。这个缝隙大到手指都能塞进去，而且这个位置特别容易藏污纳垢。下雨天或者洗车的时候，雨水都会有可能进入到我们车门板里面，水更有可能渗入车门板，损坏内部电子元件，埋下故障隐患。实在忍不了，我就联系厂家比开模了这款专门研发的车窗密封胶条。安装也是非常简单，只需沿着车窗多余缝隙边缘轻轻按压贴紧即可固定。装好之后，这个缝隙密闭的严严实实，也不会影响我们车窗的正常开关。车窗这个缝隙被有效的密闭起来了。4个车门都装上了这个车窗密封胶条之后，可以直观的感受到之前在我们耳边嗡嗡的那种风噪声没有了，还有之前行驶时不利共振的问题也消失了。如果你也饱受风噪灰尘侵扰，想给爱车升级更舒适的驾乘体验，同款专用密封胶条就在左下角安排上。